有全世界都看见的就是今晚的101烟火秀，而且在今年还特别推出了旋转式的烟火。我们再看一次精彩回顾。倒数。 我们现在看到我们101的烟火，立体的一个层次，多元的几何图形。我们的第一幕是春季，维瓦蒂四季之春。我们用金黄红色为主调，揭开我们烟火的序幕。多彩缤纷，象征万物复苏。 点中了烟火，使精灵迎接春天。拿着烟火，点燃我们台北的天空。在我们台北的夜空，婆娑起舞。哇，太壮观了！现场的朋友，通通拿起手机在拍101耶！ 我们美丽的101烟火，让全世界看到我们台湾。现在搭配的是我们台湾的民谣《思想起》，是超妙人给刚啦 ！Hello， 我们是台湾，搭配金黄色为主的烟火色彩，仿佛万物在草地上开心的嬉闹耶！ 放射为主，哇！各位，我们今天烟火最高可以喷到600公尺哦。101烟火真的好美哦，而且是立体的，每一个面向都一样美。是的，感谢法国烟火团队 Group F 拿手的精准设计。我们用采茶歌的音乐来衬底，不断向上攀升的烟火，展现秋收。 富饶，期盼2015年是个丰收年。最后，冬季要登场啦！维瓦蒂的第4季冬季，我们用这个急促的小提声的声音，伴随着101的这个烟火发射，进入我们烟火秀的最高潮。 金色、白色，多种色调向外散发。烟火、演唱会以及海内外的庆祝活动广告之后，我们继续带您来疯跨年。